大家好，我是默默无限。今天呢，我们继续来修 NAS。我手里边拿的是一个群晖的 DS214 Play 的主板啊。这个机器寄来就是一块主板啊，它寄来我这边其实有几天时间了。然后呢，它里边留的联系方式呢，我联系不上它，它就一个名字，然后下边留了一串号码。这个号码我打过去呢，它后面还有啊，我用纸挡住了，保护隐私啊。这个号码我打过去呢，它并不是一个电话号码，然后呢，我加了一下，也不是微信，然后就联系不上。直到昨天呢，他联系我了，他在微信上跟我说话，我才知道原来是这个他寄来的这个主板。因为微信上人太多了，几千个人，搞不清楚是哪一个。他这个号码写错了，本身是个139，他写成129了，所以打过去就没有这种电话号码。主板呢不用想，肯定是不会启动啊。具体什么情况呢？他也没说，我聊天记录呢也找不到了。他是在微信，他应该是在 B 站联系我，然后加的微信，但是 B 站里边的私信呢太多了。它也没有什么查找功能，所以基本上看过以后呢，就很难再找到是谁发来的了。微信上呢，他也没有给我发截图，所以我也不知道这个之前他是怎么跟我讲的。不过不重要，我们先通电来看一下，反正它肯定是启动不了的。接下来呢，我给设备通电，插电，可以看到插电了以后呢，有一个待机的电流0.017啊，这个开机。按下开机键呢是可以开机的，但是应该是启动不了，这个电流也不像能启动的电流。指示灯呢一个都不会亮，正常的话应该是有一个蓝灯会亮的。基本上就0.2安的电流啊，不怎么动了。我用热成像看了一下，可以看到这个位置有个芯片烫得非常厉害，温度呢现在已经到了90多度，这肯定是有短路啊。很明显，主板上面就这一处非常的烫。再来看一下背面，背面的话，这个发热点应该也是那边透过来的哈。我仔细看了一下这个主板，这个主板应该是之前有修过，这上面有非常明显的维修的痕迹。这边呢，这个贴纸呢已经被烧焦了，然后这个电杆上面呢已经被吹得发黑了、发焦了。然后呢，再来看这边，这是刚才发烫的这个芯片啊，这个芯片旁边的焊锡呢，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已经融化过、被焊接过。这个电杆旁边的焊锡呢，也有明显的被焊接过的痕迹啊。接下来呢，我来量一下这个上面的阻值啊，看一下是否正常。先来量这个电杆，可以看到是一个完全短路的状态。再量旁边这个还好。可以看到就是刚才这个明显的短路，先把这个电杆给它去掉。OK， 电杆去掉以后呢，我又量了一下，发现这边不短路，这边呢还是一个短路的状态，所以呢，我搞一根线来给它烧个机看一下。好了，接下来呢，我把电压调到1伏，给它烧个机看一下。插电，我靠，1伏的话就这么高电流啊！有可能是 CPU 发烫，我把这个3A 拆掉。
散热片在上面的话，看不到 CPU 发热的情况。OK， 好了，散热片已经拆掉了，我们再来通电。插电。哎呀，果然是 CPU 发烫。可以看到 CPU 拿一个东西来找一下。可以看到 CPU 上面这一点呢，明显的在发烫，就这个位置啊。我把电流再稍微调大一点，1.4伏吧。插电，这个比较明显啊。可以看到就是 CPU 在烫，而且烫的位置就是在这个角上，就在这个位置，所以肯定是 CPU 挂了。这个 CPU 呢是英特尔的灵动 CE5335啊，这个 CPU 呢非常的古老，可能比灵动的 N280、270那种还要古老啊。现在呢网上应该都没有卖它呀，所以呢这个就没有办法修了。而且这种老的机器呢报价也是比较低的，所以像这种情况的话 CPU 挂了就没有什么维修价值了。送走了刚才的群晖呢，我们再来看一台微点通的机器啊。这个机主呢一看就是非常讲究啊，他找了一个防静电的袋子来包装这个主板。确实很多机主寄来维修的时候都是用一个塑料袋子或者直接用泡沫气泡袋包装一下。那个气泡袋的话，摩擦过程中确实容易产生静电，但是呢，一般好像也没什么问题。我还没遇到过被击坏主板的情况，不过这个也说不好，防患于未然也是很有必要的。这个微点通的主板呢是寄来升级 CPU 的，这个应该是一个正常的情况。我们先来通电看一下。我现在呢已经插了一个 WinP 的 U 盘，已经进到 WinP 的系统里。现在已经是 WinP 的系统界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硬件啊。可以看到这是一个 G1800 的 CPU 啊，它要升级成2900，这应该是一个 TS451的主板。内存呢，它是8G 的内存啊，插2根4G 的内存条。好吧，现在我先给它关机。关机。先把上面的内存和电池拆掉。上次呢，一个网友问我说：“这个上面的白色的是不是电容爆出来的浆啊？”这个不是的，这个就是那种起到一个粘接作用的，可能是怕这个盘插上去以后来回晃动，就搞一点胶给它加固一下。这个就是普通的胶，加固用的胶，并不是旁边2个电容炸了爆浆了。
好了，先给它预热一下。这个猫太不像话了，昨天晚上呢睡到半夜，突然听到一声巨响，然后起来一看，原来是它把桌子上的东西踢到地上去了，然后呢吼了它一顿，继续睡觉。睡着了以后呢，又听到一声巨响，它又把桌子上其他东西又给搞到地上去了，真的是太不像话了。不过我想了一下，有可能是我昨天呢把它2个玩具给它洗了，这是2个毛绒玩具，它喜欢晚上叼着东西在屋里到处跑，然后呢洗了以后呢没晾干，一直在阳台上夹子上夹着。它晚上估计要去玩玩具，找不着东西了，可能是闲得慌，然后把桌子上东西给踢到地上去了，太不像话了。好了，现在呢预热已经 OK 了，我们现在准备开干。那玩具现在已经还给你了，今天晚上不要再折腾了啊。哟，他看见反射到墙上的亮点，特别兴奋啊。给，还给你。拿错镊子了。OK。刚才拿错镊子了，那个镊子的头太钝了，夹不起来啊。这个应该还好。OK。拿下来。接下来呢，趁热把这个焊盘赶紧清理一下。搞个吸气带，把焊盘给拖一下。好了，现在焊盘已经稍微冷却了一下，搞点洗板水，把焊盘给它清洁干净啊。好了，焊盘呢已经处理好了。G2900的 CPU 呢，我已经准备好了。这是已经织好球的 CPU 啊，在焊之前呢，先给它搞点焊油上去。OK。焊盘上面搞点焊油上去啊。
好了，先来预热。好了，现在准备开干。开干。哦，你想干啥？好了，已经焊好了，等它冷却一下，我们来见证奇迹啊！来，给大家表演一个，来躺下，哎，真好，哎，张张，哎呀，爪子开花了，呵呵，爪子开花了。哎，我小的时候，父母就喜欢把放在床上，然后这样长，这个猫有时候跟人一样。跟小孩一样。好了，现在呢已经冷却了，我把上面的配件给它装上去，来见证一下奇迹啊！车电。可以看到成功亮机。这个微联通的机器呢，跟普通的电脑不太一样，它要先过一个刚才那个界面。可能是主板上面有防盗的措施吧，我不大确定哎。反正很多微联通的主板都是这样子。那我现在进到 BIOS 界面了，可以看到现在 CPU 呢已经是 G2900 的 CPU 了。这个2900的 CPU 呢，比1800的 CPU 呢性能应该是提高了1倍啊。之前的视频里边呢，我有测过。过来，哎呦，好了。好了，那么本期的视频呢就拍摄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如果大家喜欢的视频，欢迎大家点赞并关注，这样的话就不会错过的每期视频了。如果大家有 NAS 小主机、路由器、笔记本需要维修，欢迎大家私信联系我。我是某某无线，我们下期再见，拜拜。